看到他们了啊！快了，快了，快了！陆公子，你怎么在这儿、啊？既然在这里相遇。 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愿意做我的女朋友吗？愿意的话，就接下这束花；不愿意，那你现在就可以转身离开。顾然洛，我有这有蜜蜂！哎，走开！走开！看在吗？ 叶芷涵，不来<拜>。话你说了，以后你就是我了，你跑不掉了了。可我刚才是为了抓蜜蜂。不用再害怕黑夜隐霾，阳光穿透云海。<noise> 说了，我们家爷爷值个最好的男人，最幸福的未来。事实啊。你以后没有反悔的机会。可是，我们现在怎么出去？谁现在会考虑这个？ 尝试别等待，你不需要再试探什么，缘分早已绑定了你我。我勇敢告白这份心情，去创造恋爱的结果。 路边的野花你都不放过，不愧是海王。切，一朵花算什么？看到池里的鱼没有、啊？都我你要喜欢，都给你捞上。我喜欢的很，去吧。去就去。哎，你真去啊？瑶瑶。 我情书你还没看，还有我那个完美告白啊！傅立叶在当地读完中学，原希望到巴黎继续深造，但是他父亲留下遗嘱要他学习经商，他的母亲也执意让他去里昂经商，所以他在经商期间。 利用店主委托他办理商务的机会，到法国的许多城市，还去过德国和荷兰。 振涵振涵医生，医生，医生，振涵恋爱是从心动开始的，而恋爱的过程总是伴随着各种考验。爱神证明缘分天成。